Hello， 今天吃火鸡面米肠，还有八个的日式手卷，然后还有四个这种超大的水面羊。先来一个动物类的吧。这火鸡面都坨住了。一点都不腥。
有点辣的。先来一个甜虾，苹果丝。我觉得有点不行了，这手卷太带个了。这几个卷饼看来小孩挺顶饱的，你不吃就给我吧，感谢。你在旁边盯了很久了是吧？对，看到好久了。
那我今天先吃到这里了，拜拜。